好，这节课呢，我们讲一下这个声音效果器。你把它学会之后呢，你可以做出很多非常有趣的这种带有节奏感的小动画啊。比如说我这里先创建一个立方体，然后给它一个克隆，好，然后呢，我们把它这个方向对它进行更改哈。好，我觉得这样差不多啊。镜头拉远一些，增加一些它的数量啊，把它这个距离离得近一点。OK， 然后呢，我们需要去点击克隆。添加一个声音效果器啊，接着呢，咱们去给它添加一个音乐。点击效果器之后呢，我们在它音轨这里去载入，当然它这个翻译错了，应该是载入声音啊，载入声音。我们随便去加载一个音乐，好，加载进来之后呢，下面这里有它这个探针，我们把这个范围呢去给它放大啊，这是它探针的一个范围。挪大之后呢，它下面有很多属性，那这些你可以先不用去管它，也不用去改啊，因为主要我们先把探针给它声道给它探出来就行。然后呢，我们去播放一下。那现在这个音乐在 4D 里面已经开始播放了，并且呢，我们的动画跟着这个音乐的节奏走啊，已经开始有这个上下跳动的效果了。那为什么会上下跳动呢？是因为我们这里有参数，对吧？它这个位置向上偏移了50厘米。那如果说你想做一个音轨上下那种效果呢，你可以调整它这个 Y 轴啊，比如说我这里给一个给个60，先看一下效果，可能有点高，给20吧。好，我们播放一下。但是现在呢，它并不是我想要那种阶梯状的效果，所以说呢，我们需要找到这个效果器里面啊，把它这个采样呢，现在是峰值，对，我们改成步幅，改成步幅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得到这样的效果了。好，那现在呢，怎么去给这个东西进行着色呢？正好咱们上节课讲完了这个着色，对吧？正好你这节课再练习一下。选择这个克隆之后呢，我们双击新建一个材质球，点击材质球。给它加载一个渐变啊，载入渐变之后呢，这里点击这个小三角，载入一个渐变预制啊，像这些都是基础啊，前面都已经讲过了，就不用说再考虑问我这个东西了，因为很多东西我前面都讲过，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的课程。好，然后再点一下这个着色啊，填着色，去给它上颜色。然后呢，我不需要说调整它的缩放，我现在只是说给它上颜色。那你在着色这里呢，把它改成一个颜色，对吧？把材质球呢拖出来给它。那这个时候是不是它有颜色了？你觉得它预览比较灰的话，你就把它这个使用阿尔法强度给它关掉。我们再来播放一下，你是不是得到这么一个音阶跳动的效果？然后你可以给它一个地面啊，我们就达到了做这样的一个动画。然后你可以给你的立方体开一点点圆角啊，让它有一些这种效果。然后也是同样的方法，你要想给反射的话，就按照上节课方法创建一个材质球，赋予给它就行。好，然后这个声音呢，就你可以去调整很多啊，例如说它这个有的根据这个节奏，你看调它的旋转强度啊，包括它的这个位置，你都是可以去调的。还有呢，就是它效果里面，它的整体的强度啊，整体的强度就是说，比如说你觉得你这个音频对吧，它跳太高了，你可以把这整体缩一点啊，可以这么去控制它整体。包括它最大的一个值啊，以及它最小的一个值，你都可以在这里去控制它啊，来达到不同的效果。好，然后你想让它回归默认的话，我们就可以在这里再去调一下啊，你可以自己去随便调。好，下面这里呢，就我们可以去加载音频啊，载入个音频就行了。最大的再高一些。OK。然后下面这里呢有它一个探针，如果说你把这个探针给它移除掉之后呢，它回到默认的状态了。默认状态的话，我们播放看一下，它捕捉不到它所有的这个音频，所以说你需要把这个探针呢给它拿出来啊。好，但是由于刚才的移除呢，就会导致什么问题呢？我们下面这里还需要重新的给它调一下啊，就是这里有可以调整它的一个双声道或者这个左声道、右声道，对吧？调成单声道，然后这里对数呢可以对它进行这么的一个缩放的调整。好，这里你还可以再次去添加一个探针，但是没有必要哈。添加完探针之后，它可以模拟这种双重音轨的效果，这里可以模拟这样的效果，然后你可以撤回。好，然后这里呢渐变就显示它的一个这个通过颜色渐变显示它当前这个阶梯状效果，就一种显示嘛。你可以在这里载入一个其他预制啊，就更换它这种显示。好，然后在下面呢，这里有它的一个探测属性。探测属性呢，这里边就是从低频到高频嘛，因为你这个东西它就决定这里的范围，你可以在这儿去更改，所以说在这儿更改就可以了
啊，它们是对应的。然后主要的是什么呢？主要是它这个采样，它默认是峰值，当改成均匀之后呢，它就是很平均的效果了。那最主要还需要步幅，步幅才能有这种阶梯状的效果啊。然后下面它这个强度，强度的话其实就和咱们上面条件很像啊，这个强度可以增加它更夸张一些，对吧？这样的一个东西。好，那么这个呢就是咱们这个声音效果器啊，就是全部这些参数。那重点呢还是说它的一个载入音频啊，这里的话它是载入 MP3 的格式，音频很重点。完了之后它的一个声音的强度，包括这里你需要把它范围给它拉出来，还有这里改成一个步幅。然后其他这个着色什么的我就都讲过，不多说了哈。然后也同样的，你可以给它开一个衰减啊，比如说来一个球体衰减，就经过的地方才有这种跳动。好，那么这节课呢就讲到这里，然后大家多做练习。